大约在150年前，位于太平洋西岸的岛国日本，在西方殖民者坚船利炮的胁迫下，遭遇了巨大的生存危机。出人意料的是，他将此作为自己弃旧图新、迎头赶上的历史机遇，并最终使自己成为东方世界第一个摆脱西方大国的欺凌，顺利实现现代化的国家，成为唯一一个挤入帝国列强行列，靠侵略扩张在自己的国土外建立过殖民地的亚洲国家。今天，这个面积只有37万平方公里的岛国，依然是世界第2大经济强国。从渴望主宰自身的命运，到渴望成为世界的主角，究竟是什么在主导这个岛国如同海潮般激荡起落的命运呢？历史的巨变，常常在一些不太起眼的地方留下难以抹去的印记。横须贺位于东京湾入口，日本近代史就是从这里开始的。2003年，这座依山傍水、清秀宜人的小城举行了一次盛大的纪念活动。被纪念的是一个叫佩里的美国将军。从这些轻松友好的笑脸上，人们很难想象，150年前，正是这位将军用武力迫使日本打开了自己的国门，让这个岛国走上了一段充斥着悲剧和奇迹，混杂着屈服和刚强的历史。1853年7月8日，刚刚跻身于强国之列的美国，派出东印度舰队司令佩里率领4艘全副武装的黑色大船，闯入了横须贺港。为了开辟太平洋航线和抢占东方市场，佩里代表美国总统提出了开港通商的要求。这位不久前在美国和墨西哥的海战中大获全胜的将军十分自负。他对前来交涉的日本使者说：“你们最好不要抵抗，因为一旦开战，结局只有一个，那就是美国必胜。”面对冒着黑烟的蒸汽战舰和盛气凌人的美国将军，日本人会做出什么样的选择呢？此时的日本已经度过了200多年闭关锁国的时光，但是他对外面的世界并非一无所知。在唯一的窗口长崎，当时世界上2个最富强的国家中国与荷兰被允许往来通商。17世纪的世界霸主荷兰，让这个2000年来一直以中国为师的岛国兴起了蓝学。日本的士族阶层纷纷用荷兰语来研讨欧洲近代的天文、地理、医学等新兴学科，并由此了解到西方世界的发展。而13年前在鸦片战争中受到英国军舰攻击的邻国大清帝国的遭遇，从另一个角度给了日本统治者一个新的信号。何千年もだいたい日本は中国に従ってっていうか、中国から学んでやったわけでしょ。中国が戦って敗れるような相手があるという出現したということは非常なショックということは衝撃だったと思うんですね。因此，当美国黑船压境时，尽管日本国内对选择开国还是开战有过争论，但最后还是做了很实际的考虑。日本人几乎是以欢迎的态度接受了佩里的要求。佩里将军在展示武力之余，用电报机、钟表、望远镜、蒸汽机车和大炮，
向日本人展示了工业革命的成果。当一部小型蒸汽机车在专门搭建的轨道上开动起来的时候，围观的日本官员从飞转的车轮中真切地感受到了自己和大洋彼岸那个世界的差距。開国ということにかなり積極的なんです。それでむしろ現在の状況においては日本が一つだけでは成り立っていけないと。むしろ国際的な世界に入っていかなきゃならない。そしてその中で日本を世界の強国にしなきゃいけないというこういう考え方ね、すでに幕府の中にもあるんですね。一天夜里，两个日本青年偷偷地爬上了美国黑船，用手比划着告诉佩里将军，他们想要随船到美国去，看看美国究竟为什么强大。这样做在当时的日本按律是要杀头的。他们的举动让佩里非常惊讶。佩里在日记中写道：“这两个日本人的求学精神令我感动。如果日本人都像他们一样，日本一定会变得和美国一样强大。”这两个渴望了解世界的青年人最终还是被送下了船。但随着国门的打开，越来越多的日本人关注起外面的世界。14年后，一个名叫色泽荣一的年轻人获得了一次前往欧洲的机会。1867年，27岁的色泽荣一作为日本代表团的成员到了法国，参加巴黎万国博览会。新奇的工业产品取代了手工作坊的机械设备，西方的工业化程度让色泽荣一大为震惊。他决定留下来，仔细考察欧洲各国的产业发展和经济制度。色泽荣一先是到了法国，后来又到了比利时。比利时的国王2世在接见他们的时候讲说，国家的强盛离不开工业，特别是钢铁的使用非常重要，欢迎日本到时能够购买和使用比利时的钢铁。色泽荣一大为感慨，他说，一个国家的国王在会见外国客人时都不忘记推销本国的产品，可见工商业对西方国家是多么重要。从小熟读四书五经的色泽荣一，和当时所有深受儒家文化影响的传统日本人一样，认为商人就是一副唯利是图的形象。比利时国王的一番话，让他固有的观念慢慢开始转变。1868年11月，色泽荣一带着全新的思想回到日本。此时的日本已不是他离开时的那个国家，国家刚刚经历了一个重大的历史转折。这一年，日本历史上第124位天皇明治天皇重新回到了国家的权力中心。在日本神话中，据说是天照大神创造了日本，而天皇号称是天照大神的嫡系子孙，所以天皇拥有统治日本的这个法统。但在实际历史上，从12世纪开始，大权一直旁落在拥有兵权的幕府将军手中。这种情况呢，一直持续了600年，一直到1868年，也就是黑船敲开日本国门的第15年。美国黑船压境的傲慢和强势，凸显出幕府的软弱无能。来自外部的压力终于演变为内部变革的动力。最终，武士们以王政复古的名义推翻了幕府，扶持刚刚登基的明治天皇，建立起合法的新政府。14岁的明治天皇成为日本国的最高领袖。年轻的天皇所要领导的是一个内忧外患、危机四伏的日本。美国黑船叩开日本国门之后，
迫使日本签订了历史上第一份不平等条约。此后不久，荷兰、俄国、英国和法国蜂拥而至，纷纷仿效，开始在这个岛国上争夺各自的利益。和当时许多亚洲国家一样，开港之后的日本迅速成为西方商品的倾销市场和廉价原料的供应地。开港仅仅半年，日本黄金就外流了100万两，国内经济萧条，民怨四起。年轻的新政府怎样才能带领日本走出濒临亡国的困境？1868年4月15日，明治天皇颁布了5条誓文，这是一个推动国家变革、开启变法图强大幕的总纲领。从此，日本进入了一个被称为明治维新的时代。これは明治維新が日本の近代化の出発点となった。1868年11月回国的色泽荣一赶上了好时候。1年后，他进入明治政府的财政部门任职。在欧洲游历积累的经验和天生的理财能力，使色泽荣一的仕途一路顺风。他直接参与了新政府的货币制度改革、废藩置县、发行公债等几乎所有重大政策的酝酿和制定。就在政绩显著的色泽荣一接连高升的时候，明治政府的一个重要举措改变了日本，也改变了色泽荣一的个人命运。1871年，一支近100人的政府使节团从横滨港出发，前往欧美各国。使节团中包括49名明治高官，这个数字几乎是当时政府官员总数的1半。为了支撑这次庞大的出行，成立刚刚3年的明治政府拿出了当年财政收入的2%。在1年零10个月的时间里，他们考察了欧美12个国家，写下了长达100卷的考察实录。政府投入之大，官员级别之高，出访时间之长，在日本乃至亚洲国家与西方世界交往的历史上，岩仓使节团的出访都可称得上是一次前所未有的行动。日本的最高领导阶层以岩仓为首的访问欧美的这样一个代表团，最后用的是使金次最中皇3个字来概括，我觉得是非常准确的。使金就是他们到了欧美，看到了西方发达的文物制度以后那种吃惊的程度，次最就是陶醉在西方的这种先进的物质和精神文明之中，中皇最后就是下决心发疯似的学习西方的这样一系列的文物制度，要使日本跟西方一样。正是在德国，日本使节团似乎寻找到了自己国家的发展模式。刚刚完成国家统一的铁血宰相俾斯麦在招待宴会上对他们说，如今世界各国虽然都说要以礼仪相交，但那毕竟是表面文章，背地里实际上是以大欺小，以强凌弱。这番话让日本人感同身受，他们不仅认同了俾斯麦的强权政治说，同时也醉心于德国的发展模式，那就是由国家来主导工业发展。德国是当时欧洲发展最快的后发国家，几千年来一直向强者学习的日本人，为自己找到了一个新的老师。回国后，主导日本工业化进程的正是岩仓使节团的副团长，自称为东洋俾斯麦的大久保利通。
100多年后的今天，大久保家族依然珍藏着大久保利通当年出访时从巴黎带回来的西式红皮椅子，还有他使用过的砚台和珍爱的中国紫砂茶壶。这枚小小的印章当年曾是大久保利通随身携带之物，诸多影响日本历史的政令都是用它来签发的。回国后，大久保利通升任参议兼内务卿，这位掌握了明治政府实际大权的铁腕人物，带领日本开始了一段迫不及待的现代化急行军。缫丝厂是日本最早建立的官办工厂之一。政府从法国购置了缫丝设备，还重金聘请了法国技师。工厂就要开工了，却招不来工人，因为当时的很多日本人都认为那些轰轰作响的机器会吸走人的精髓。为了打消百姓的恐惧，明治政府想了一个办法，首先劝说士族高官的女儿进厂当女工。这些技术成熟的女工后来被派往全国各地，缫丝也成为日本最早进入国际市场的产品。イスラムの世界でも、それから中国でもそうだと思うけど、抵抗が強いですよね、外国の技術を入れることはね。帝国大学、国立大学は明治維新の時に作ったのは、多くの領域では全く西洋式に切り替えちゃったんですね。それはいい点というのはその方が能率的だから早く国際的水準に達するには中途半端に混ぜないでね、もう徹底的に初めからゼロからもう一切西洋式にやった方が早いということがある、能率がいいっていうことがあって、また実際に能率が良かったわけ。按照大久保利通的殖产兴业计划，政府直接从西方拿来了法国式的缫丝厂、德国式的矿山冶炼厂、英国式的军工厂。除了购买机械，政府还聘请了大量国外技师。当时，一个外籍专家的月薪最高可以达到2000日元，是明治政府高官的3倍多。据估算，当时明治政府财政支出的1/5都投入到了兴办企业当中。在开办国营工厂的同时，大久保利通还大力扶持民间企业。三菱是日本最著名的商标之一。今天的日本国内有100多家三菱企业，海外还有数百家三菱的分支机构。而在1870年，三菱还只是一个拥有3艘小船的默默无名的小公司，但是它很快获得了明治政府委托经营的13艘轮船和海上军事运输业务。1年后，政府干脆将这13艘轮船送给了三菱，每年还拨给经营补偿费。此后，政府又购买了邮政轮船公司的18条轮船，无偿交给三菱经营。日本政府としてはこれらの事業を民間に払い下げていくわけですけれども、最初は政府でやるんですが、それを育った民間にどんどん払い下げていくというやり方で、日本は発展していったわけです。その過程で三菱だけじゃなくて三井も住友もみんな、政府から事業を買い上げて、それで発展させていくわけですけれども。在政府的扶持下，三菱很快羽翼丰满。1875年，大久保利通要求刚刚成立5年的三菱公司开辟日本到上海的航线，结果用了不到1年时间，美国太平洋邮船公司、英国的半岛和东方航海公司就被逐出了这条航线，三菱公司独家垄断了日本到上海的航运业务。1873年，33岁的色泽荣一
已经成为主管国家预算的大藏少府。在众人眼里，他的仕途可谓前程似锦。但是，色泽荣一却做出了一件在当时看来不可思议的事情，他递交了辞呈，要弃官从商。维新之前的日本，商人的地位实际上并不是很高。色泽荣一他弃官从商呢，等于说开了一代风气之先，就说叫大家一下子认识到，其实经商也是很有地位的，很有地位的人可以去经商。辞官后的色泽荣一做的第一件事，就是组织创办了日本第一家股份制公司银行，并由此开始了自己极具传奇色彩的企业家生涯。他的企业组织活动逐渐向海运、放的生活方式。公历取代了农历，元旦取代了春节，天皇带头吃起了牛肉，官员们穿上了燕尾服，理发馆的生意开始忙碌起来，男人们剪掉发髻，修剪成西式短发。有一首打油诗这样形容：悄悄短发蓬松的天灵盖，文明开化的声音就响起来。同1000多年前模仿中国唐朝都城长安建造起奈良一样，如今的日本人又在东京的银座建起了西化一条街。这里仿照欧美街市，盖起2层楼的洋式砖瓦房，街道上电车穿梭，夜幕降临时煤气灯就会点燃。日本看上去面目一新，明治维新似乎进行得十分顺利。就在这个时候，一件意外的事情发生了。东京清水谷，幽静中显出几分荒凉。1878年5月14日早晨8点，掌握着明治政府实际权力的大久保利通像往常一样早早地出门，准备入宫开会。几分钟后，一条消息传到宫中：49岁的大久保利通在清水谷被刺杀。就在遇刺当天的凌晨，大久保利通还在和一位前来拜访的地方县令谈起他对日本未来改革的设想。那么，到底是什么力量结束了大久保利通对这场变革的主导权？为什么明治维新在推进到第11个年头的时候，会突然给整个社会甩出这个巨大的惊叹号？意志が非常に強いね。それで思いこういつも毅然としてるから妥協しない。全国对大久保利通的反对力量还是相当有实力的，特别是在最后把大久保这些士族把他刺杀以后，所以他的政权很快就过去了。为了实现富国强兵、殖产兴业和文明开化3大维新目标，强硬的大久保利通采用简单的拿来主义方式推行改革，但政府在发展工业方面既缺乏经验，又急于求成，导致政府财政难以为继。而文明开化过程中的过火行为，使得日本的传统文化面临崩溃，甚至有人提出日本人应该改说英语，与西洋人通婚，以改良日本人种。这一切不可避免地引发了现代文明与本土传统的激烈冲突。与此同时，改革带来的不公平使本已存在的社会矛盾更加激化。1881年，
政府以不到投资额1/30的低价将北海道官产出售给个人。这一事件使民众对官商勾结的腐败行为极度不满，几乎酿成暴动。直到天皇出面罢免一批高官，才制止了事态的恶化。大久保利通遇刺身亡之后，把改革的难题留给了继任者伊藤博文。作为大久保利通一直以来的得力助手，伊藤博文将如何面对眼前的社会矛盾？他将选择什么样的方式继续明治维新的事业呢？伊藤はおそらくそうたくさん指導者がいて、その中でどれとは言わないが、一番スケールが大きいっていうか、なんかこう広いなんていうかな、オープンな性格の人だよ。伊藤博文上任不久，就遇到了一件棘手的事情。明治政府曾明令禁止相扑这一日本的传统运动，理由是近乎裸体的相扑手丑陋而愚昧。但是，一位名叫高沙的相扑高手开始挑战政府禁令，要在东京举办公开的相扑表演。支持高沙的民众和前来干涉的警察相持不下，为了避免对抗升级，天皇不得不亲自举办并出席了一个相扑表演会，恢复了这项运动。相扑手的挑战和民众的不满，让伊藤博文不得不仔细思考国家的发展方向和改革的方式。伊藤博文执政时的日本，由改革引起的矛盾已经凸现在社会的政治生活当中。在西风东进中睁眼看世界的日本民众开始主张自己的权利，一场大规模的持久的自由民权运动正在日本社会各阶层展开。まず第一に自由民権運動からの要求、これが中心ですね。その点でですね、自由民権運動が非常に激化した結果ですね、明治政府でも憲法と国会を作らなければならないと、作らなければ自分たちが打倒されてしまうというね。惯于顺应大势的伊藤博文也意识到，日本国立宪已是大势所趋，他开始起草日本的第一部宪法。10多年来的改革经验告诉他，简单的拿来主义已经不能推动日本社会的进一步变革。此时，伊藤博文的朋友色泽荣一已经在自己的商业王国里，对本国传统和现代文明的融合进行了有效的实践。一生创办了500多家企业的色泽荣一，被称为日本的现代企业之父。从投身实业的那一天起，他就把中国儒家经典《论语》当作自己的行动指南。他到处演讲，号召日本人做一手拿《论语》一手拿算盘的企业家。色泽荣一提出了义利合一的经商理念，伊藤博文则在宪法中结合进了本国的传统。于是，一个看上去令人费解的现象出现了。在本意是为了保护民权，事实上也确实写上了民权的宪法中，伊藤博文却加入了确立天皇绝对权力的条款。这是为什么呢？なぜか知らんけども、その天皇制っていう基軸を、これ一種の宗教みたいなもんですよ。宗教みたいなものをなくしたら、日本は日本でなくなるという考え方を持つ人が圧倒的にいるわけですよね。で、それは、一方では日本の近代化を推し進める人たちでさえもそうであった。だから伊藤博文だってそういうことを利用していく方がないねという考え方を当然持ってるわけですね。1889年2月11日，东京都降下漫天大雪，由伊藤博文起草的《大日本帝国宪法》颁布实施。
帝国宪法在巩固明治维新成果的同时，借助日本传统中对天皇的尊崇，以法律的形式确认天皇神圣不可侵犯，并拥有统帅军队以及对外宣战等一切大权。帝国宪法使得日本在政治上实行的是表面上的多党制，实际上的天皇制，由此决定了日本在崛起初期对外扩张、对内高压的军国主义走向。有历史学家认为，伊藤博文执政时期，在相扑这样的民族传统得到恢复的同时，日本传统文化中的糟粕，尤其是军国主义，也随之被召回和强化了。但在当时，伊藤博文却借此化解了日益尖锐的社会矛盾。宪法颁布之后，日本经济快速发展，极端西化的做法被慢慢遏制。于是，日本的社会生活中出现了这样一些场景：西服流行的同时，和服被当作最华丽的礼服保留下来。酒吧多起来了，茶室依然是人们的精神境地。西洋歌剧开始唱响，能剧和歌舞伎在走向极致。当油画开始绚丽夺目时，日本的浮世绘也成为世界绘画的一大流派。日本文化像洋葱头文化这种形象是非常可以让我们非常清楚地看到日本文化的一种状况。它像洋葱头一样，剥开一片，最后想要找日本文化的核没有。因为什么？因为它每一片里头都含有外来文化影响和它日本文化的非常重要成分的一种结合融合。与此同时，日本也像德国那样，采用了一种有别于自由主义经济的发展模式，历史学家们称之为统治主义经济模式，就是在保留资本主义基本性质的前提下，改变经济运行的方法，使国家成为主导力量，从而让工业化以超出常规的速度腾飞起来。到1910年的时候，日本95%以上的男子，90%以上的女子都接受过教育。日本和英国的铁路里程差距从明治维新初期的1000倍缩小为不到4倍。日本看上去已经是一个工业国了，但是和西方工业强国相比，它显然还有相当的差距。如何用最快的方式实现赶超的目标？日本一直在寻找这样一条捷径。早在明治政府刚刚成立5年的时候，日本就用武力逼迫邻国朝鲜开国，并从中获利。这距离他被美国打开国门还不到20年。明治のスローガンは富国強兵だったわけですが、明治政府がやったことの一つはね、一番早くやったことの一つは近代的軍隊を作ることと、それはある意味で目的でしょう。19世纪末，日本著名的思想家福泽谕吉直截了当地为日本指出了这样一条便捷之路：我国不可犹疑，与其坐待邻国之进步而与之共同复兴东亚，不如托其航武而与西洋各文明国家共进退。所谓的西洋各文明国，当时正在全球争夺势力范围。历史上一直选择与强者为伍的日本，这一次选择了与西洋列强共进退，加入到武力掠夺的行列。当明治维新带来了国力的增长时，日本军国主义加快了对外扩张的步伐。
明治维新呢，应该说是到这个1889年、1890年前后啊，这维新阶段就已经结束了。后边呢，这个它整个的国家战略就发生了改变。怎么改变呢？原来是通过改革来促发展，那从1890年以后啊，就变成了通过战争来促发展。连年的对外侵略，日本侵占了朝鲜和中国的台湾，大量的资源和赔款流入日本国内。仅甲午战争后，日本从中国掠去的赔款数额就相当于他当年国家财政收入的4倍多。赔款中的1半以上都用于扩充海陆军军备。几番得手之后，日本军国主义野心更加膨胀起来。终于发展到要建立大东亚共荣圈，独霸太平洋和印度洋的地步。在长达半个世纪的岁月里，日本扩张势力的战争一个接着一个。在原子弹爆炸的蘑菇云升空的那一刻，日本军国主义企图依靠武力称雄世界的迷梦破灭了。正如此前和此后所有迷信武力争霸的国家一样，侵略战争在给别的国家带来灾难的同时，也给了日本毁灭性的打击。从明治维新开始，近80年来积累的物质成果，在战火中几乎化为灰烬。在战后的最初几年里，占领国美国每天要向日本提供100万美元的资助，每天要运来6000吨大米，才能保证尽可能的少饿死人。然而，没有人会预料到，在这样一片看似一无所有的废墟上，日本仅仅用了20多年时间就实现了经济的崛起。从1955年至1964年间，日本的国民生产总值年增长率始终保持在9%以上。从1965年到1970年，这一增长率更是超过了10%。对于这个奇迹般的速度，人们给出了各种各样的解释。而无论从哪个角度来分析，人们都无法忽视其中最根本的一个原因。战败以后被炸为废墟，但是呢，它还是留下了明治维新以来100年发展的这个底子，像科学技术啊、人才啊，还有一些
就是学习西方的那种这个搞工业化的一套东西吧。所以它虽然物质上像楼房这个砸塌了，但是呢，它这些用现在的话就是软实力还是保留下来了。所以这是日本战后尽快这个经济腾飞的一个基础。与此同时，战后的日本得到了和平宪法的护航。这部从1947年5月开始实施的新宪法规定，日本的主权属于国民，天皇只作为日本国的象征存在。日本永久放弃国家主权发动的战争，不保持陆海空军及其他战争力量，不承认国家的交战权。在和平宪法的框架下，明治维新打下的基础开始发挥作用。这里曾经是日本的第一个火车站。1872年，日本的第一条铁路由英国人建成，明治天皇亲自前来参加通车典礼。7年之后，日本人开始自己设计和修建铁路。1964年，世界上第一条高速铁路出现在日本东京和大阪之间，它的行车时速是普通铁路的3倍。日本人把它叫做新干线。与新干线一起延伸的，还有一大批在战后借鉴了欧美企业制度成长起来的，将触角伸展到全世界的跨国公司。正是他们将日本带上了高速发展的轨道。新干线诞生4年后的1968年，日本的国民生产总值达到1419亿美元。就在这一年，日本成为仅次于美国和苏联的世界第3大经济强国。而这一年正是明治维新100周年。无论从哪个角度讲，充满自信的日本民众都有理由认为，这是宣告日本重新崛起的最有象征意义的一个时间。日本100年的大国之路，的确有太多的事情需要总结。但无论怎样去总结，有一点是确切无疑的：在今天的世界，任何一个国家的崛起，可以称道的意义，只是在于对内给他自己的人民带来幸福，对外给世界带去和平和安全的福祉。横跨亚欧大陆的俄罗斯曾经像学生那样到欧洲寻师问道，又凭借传统的君主制和强大的军事力量，在欧洲逞雄一时。但他却时常在强盛的巅峰遭遇挫折。由几代沙皇主导的大国之路，为什么走得起伏曲折？请看下集《寻道图强》。